人该睡觉了。好日子过多了怎么办？那就生2个孩子折磨自己。我他妈来了！半大小子吃穷老子，4个小子，老子决定离家出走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离开儿孙我享福。咦，果然是个好日子。单身了2秒钟，看只鸟都唇红齿白。哪怕有夫之妇，趁老公不在就有机会。嫂子闭眼，我是我哥。鸟在外面坐，猫从天上来。察觉不对劲的大哥发了疯一般往家跑。当看到媳妇时，大哥就明白了一切。男人哭吧哭